今天我来到这里洗冷气 ，office 的人跟我讲，冷气有一粒一粒的东西掉下来。现在冷气我已经拆下来，走，我带你们去看到底冷气有什么东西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看到吗？里面有死了的蟑螂，蟑螂蛋全部一大堆在里面，怪不得冷气吹出来有一股臭味啊。这一粒一粒的东西呢，就是这个 cassette 的 cover 里面掉出来的。现在我们拆出来看了。里面有很多蟑螂的大便，里面还有蟑螂，我们拆到完，把它彻底清除。来，你们看到吗？蟑螂还在里面，哇！看我们拆的时候看不到，原来它就是躲在这些缝隙。我们把它拆到闪闪，洗到干干净净，把这些蟑螂全部除掉。过后蟑螂蛋全部帮它清洗到完，现在这个酵素呢就派上用场了。这酵素不但只可以清洗 cooling coil， 还可以杀菌除臭，除掉所有冷气机里面的臭味。冷气我们已经洗干净了，所有蟑螂的大便跟蛋我们都已经清到完了。看到这里，你们一定又要说我啦，洗到干干净净了，等下装回去，蟑螂又再倒回来，那不是一样？对，现在我找了一个小妙招，我要出我的秘密武器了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这个薄荷精油，你们看到吗？蟑螂跟老鼠呢都不喜欢薄荷味的。所以我找了这个薄荷精油，就把它点滴在这个蟑螂躲藏的地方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刚才你们看到的蟑螂就是躲在这个地方，对吗？这边我跟它滴一滴，这边滴一滴，这边有洞的地方全部我跟它滴一滴。那么蟑螂闻到这些味道呢，它就不会来了。这个cover也是有很多蟑螂的大便，所以我们cover也帮它滴几滴了。再装回去。冷气我们已经装好了，薄荷精油只可以短期的帮你避免蟑螂来而已，所以你们要自己定期定候的放精油，把这个 cover 拉下来，滴一滴精油，再把它装回去，那么蟑螂就不会再来了。